美国乡村音乐歌手凯西·马斯格雷今天在葛莱美奖以闪耀时刻 Golden Hour 夺最佳年度专辑奖，饶舌歌手淘气阿甘以这就是美国拿下最佳年度唱片和最佳年度歌曲奖。英国流行歌手杜瓦利波 Dua Lipa 荣获最佳新人奖，美国饶舌女星卡蒂 B Cardi B 以侵犯 Invasion of Privacy 赢得最佳饶舌专辑，这是她生涯首座葛莱美奖。淘气阿甘 Childish Gambino 为非裔男星唐纳葛洛佛 Donald Glover 的唱片界一名，他以暗讽美国警察暴力和种族歧视的歌曲这就是美国 This is America 抱走最佳年度唱片奖和最佳年度歌曲奖，成为以饶舌歌曲赢得这两项大奖的第一人，写下历史。淘气阿甘缺席颁奖典礼，据传他拒绝接受葛莱美的表演邀请。这就是美国还荣获最佳音乐录影带奖和最佳饶舌演出奖。加拿大饶舌歌手德瑞克 Drake 以 God's Plan 夺得最佳饶舌歌曲，惊喜现身葛莱美领奖。美国流行天后女神卡卡 Lady Gaga 抱走三座奖，分别是最佳影视原创歌曲奖、最佳流行歌手奖，以及与好莱坞男星布莱德利·库珀 Bradley Cooper 拿下最佳流行二重唱斜线团体奖。凯西·马斯格雷 Kacey Musgraves 也赢得最佳乡村专辑奖、最佳乡村歌曲奖和最佳乡村歌手奖。美国歌手亚利安娜 Ariana Grande 以甜到翻 Sweetener 夺下最佳流行演唱专辑奖，但日前制作人艾利克 Ken Ehrlich 称他没有足够的时间准备好表演，因此不会出席，让亚利安娜在推特澄清自己在前一晚就搞定所有表演，怒轰对方说谎，拒绝出席典礼。中央社